欢迎收看《关键时刻》。现在韩国的媒体大幅的报道，对于韩国的半导体，他们充满了悲观。他们甚至认为说，韩国的半导体有全面负面的危机。为什么讲的这样的危言耸听？那是韩国的 Business Week， 也就是他们的商业周刊特别提到说，现在台积电已经结合另外3家，已经成了一个超强联盟。这个超强联盟现在已经往2奈米前进。那这4家超强联盟是什么呢？我们看到。其实是以 NVIDIA 为核心，然后呢，结合了台积电，结合了 ASML， 结合了西斯4家厂商，也就是我们知道，在整个晶片设计过程里面，你其实要很多的运算，你很多的侦测，甚至你要很多的基本的资料。过去我们刚刚讲的，我们是用这些老师傅，也就是各个厂商的独密资料，而现在 NVIDIA 进来了 ，NVIDIA 进来了以后，它竟然可以用 AI 来处理 ，AI 来处理之后。很多晶片的设计，你就可以少走很多的冤枉路；很多的晶片设计，你就可以在最短的时间里面用一个最佳设计来进行整个制造的一个过程。现在 NVIDIA 就用这样的一个概念，用这样的一个晶片，用这样的 AI 的技术，结合了台积电，结合了 ASML， 结合了新思，现在4大联盟结合了以后，变成了一堵非常大的护城河，非常强的护城墙。这个让外面的人很难进来。三星现在在3奈米，在5奈米已经看不到这个台积电的尾灯了。现在如果已经进到了2奈米，你根本就已经没有任何追击的能力。而且现在黄仁勋你讲了，未来的世代已经是一个 AI 的 iPhone 时代，也就是一个新的游戏规则的时代。AI 可能改变一切 ，AI 真的改变一切吗？如果 AI 改变一切的话，是不是就2奈米的时代来临了？如果现在2奈米的时代来临的话，4大门派的结合真的会出现一个翻天覆地的大变化吗？好，我们今天请到了来宾，得到首位的财经专家黄寿松，你好，大家好。好，这是每日早电子报董事长吴子江，大家好。好，第3位是时事评论李正浩，大家好。好，第4位是资深媒体姚慧珍，大家好。好，第5位是商周的总主编吕国珍，大家好。好，第6位是农业专家林玉红，大家好。所以我们现在看到韩国的媒体非常的紧张，紧张什么？他居然讲说这4大厂商已经结合了，对，这4大厂商的结合。对韩国有致命的打击吗？因为台积电已经结合了 NVIDIA， 结合了 ASML， 结合了西斯，而三星什么都没有。宝姐在前几天的时候呢 ，NVIDIA 结合了，包括说像台积电、艾斯莫还有新思半导体，组成一个4方联盟。这4方联盟是要什么？准备发展所谓2奈米的晶片。那它这个对韩国来说真的是如上考妣啊！有这么严重吗？三星它放弃了3奈米，它几乎是直接切入2奈米的 GAA， 它就是准备在2025年要歼灭你台积电啊！就没想到，4家公司结合起来要发展这个2奈米，而且走出一条不一样的路径，这让三星觉得说，那我过去几年不是完全打水漂吗？所以三星本来想弯道超车，撞墙了。对，所以你看为什么 Business Korea 会弄出这个？就是你看三星电子在先进晶片的大战中呢，面对台积电还有英伟达联盟，他说现在台积电联盟都找好，你三星要去找相关的联盟啊，否则2奈米你也没追上之后，从此三星韩国的半导体就会永远的被台湾半导体给抛得非常远的一个状况。而且你想说这个联盟是一个跨世代的联盟，是，而且这个联盟的结合会改变晶片设计制造的游戏规则。很简单，这4个联盟就是强的大结合，4强的结合，而且都是4个超强。台积电来说，它是晶圆代工世界第一，市占率53%。另外 ，NVIDIA 它目前为止是绘图晶片的世界第一，它在整个 AI 晶片的市占率几乎已经来到了几乎是完全垄断的一个局面。另外，艾斯摩尔它是全世界的这个晶片制造极紫外光机100%市占率都是它。新思呢，它是侦错软体，就是设计软体之外，我要知道说这个我的设计晶片到底是好还是不好，到底能不能用，我需要用侦错软体去侦错，它的市占率也是全世界第一。所以是4个超强结合起来，这个不是一般的联盟啊，这是4个超强公司组成的一个联盟，他们要敲开2奈米。那为什么他们要敲开2奈米？我跟大家讲。事实上，目前为止，韩国还有台积电，他们在2奈米发展上面完全面临到一个人类的极限，因为物理极限的问题。2奈米其实你要生产出来，面临非常多物理极限。很多科学家说，2奈米的工键是什么意思呢？就好比我们人类当初要生产原子弹那样的困难。所以这个如果能够攻坚的话，这是一个人类从此突破一个非常重大的转捩点。因为到了2奈米就已经到了细晶圆的一个极限。对，到了细晶圆的极限之后，
你的那个穿隧效应互相感染就很难避免了。对，好，那到底这个为什么会引起大家的注意呢？主要是因为 NVIDIA 推出一个叫 Calypso 的这个技术。Calypso 那这个晶片是什么意思呢？它其实是一个 AI 的这个处理的方式，还有很多它过去的有非常多累积的大量所谓线路资料库在这个地方，所以它等于是说我用这个我的资料库，加上说我让它学习，所以整个过去一段时间在制造晶片的时候，我先跟他讲。一颗3奈米的晶片，你知道它上面有多少个电晶体吗？多少？2.5亿颗电晶体。2.5亿？那你2.5亿颗电晶体中间，你要很多线路互相的连接。对，所以这个是人类完全看不到的。那线路那么多，所以你要线路设计的过程，过去一段时间呢来说，我怎么设计出来？我用打线进去，打到我那个线，到底那个线到底对还是不对？你没办法知道，你只能够用 AI 用设计的方式去算说，这个可能是这样的，没有问题。所以过去都用你在制造过程，你要用大量的电脑去运算，我这样设计到底是对还是不对？难怪刚开始的良率都有问题。对，好，那 NVIDIA 这个方式是什么？我直接有一个资料库，我可以对比未来你需要的线路。再来就是说我把我的 A100系列的处理器，我把它弄进去，我用这样去学习它。所以学习它的时候，等于是我未来你在设计线路的时候，我用 AI 人工智慧加强版去判断你，所以运算能力会大幅的增加，你未来可能算出来正确的值会越来越正确。所以说做一个晶片上面有非常困难，就是我要画上面的线路，对，那个线路就像高速公路那个网一样，没错，等于说我要画的好，对，彼此又不干扰，是，而且我要用最短的距离或互相的交流。过去刚刚讲的，为什么侦错这么重要？为什么 SMO 那么重要？我就可以做到最精细。可是已经到了人类的极限，到了人类极限之后，今天我们刚刚讲的 NVIDIA 这个软体，对，破空而出，对，它就是可以帮助你这样的状况。你可以试想嘛，我看画了这么小，我跟你讲画了这么小的区域范围之内，它有2.5亿颗电晶体，还有密密麻麻的线路。你人类你怎么去运算出来？你怎么去知道那个线路到底是对还是不对？这个是一个非常困难的运算模式，那你就要用 AI 去把它运算出来 ，AI 会自己在增强，所以它越来越强之后，你的良率就可以改善。所以对台积电来说，他已经说，我准备用你这一套系统。那艾斯摩为什么要加入呢？它在未来它的机台里面，它就要加入 NVIDIA 的伺服器在这里面，也就是说它在机台里面就要内建这个晶片 AI 的晶片，晶片里面的话，我可以加快速度。现在台积电可能用外接的方式，未来艾斯摩就说，那这个可以，或许我把它导入到我的晶片。所以为什么艾斯摩要跟他发展？就是我未来的机台可能要导入 AI 的这个方式。对。那新思为什么也要合作呢？因为你有这个资料库，未来2奈米可以做得出来。那你有机台，那你有这个设计的方式之后，你要侦错的时候，新思也要帮你设计一个2奈米以下，特别是 for 这个未来整套生产逻辑不一样的时候，我的侦错软体。所以这个是完全不一样，跟过去完全颠覆大家的想法。而且侦错软体有多重要？就是之前不是中美大战，对，美国要封锁中国的半导体，对，封锁的第一个项目就是侦错软体，侦错软体不可以给中国。3奈米以下，美国是不会给中国的。所以也就是说，什么意思呢？你以后的3奈米、2奈米呢，这是 for 什么 AI 人工智慧，我美国是绝对不会给你的。那目前为止，中国就说，我号称可以做出14奈米，但是不好意思，那个对 AI 一点用都没有。所以的话，事实上现在整个它等于是四个公司形成了一个更高的高墙，对，让后面人几乎都完全无法跨越的一座高墙。这个是真的完全颠覆。如果2奈米真的做出来的话，那整个 AI 速度会推荐的时间会越来越快。因为我华人云讲说，看起来今年的6月，它的2奈米可能就会投产了。没错。当然更可怕的是，那我要问的是，那 NVIDIA 的这个软体，对，这个晶片，对。那我今天如果可以给台积电用，那我也可能给三星用吗？目前为止是不可能，因为现在在台积电的生产线先试用，所以台积电先做出了2奈米之后，台积电的市占率那么高，大家一定都先投片给他，那为什么 NVIDIA 要跟台积电合作？他当然就是想要投片给台积电嘛，所以这等于是形成了一个超强的联盟，后面人都完全追不上。那你说这个我引进这个 Calypso 有什么好处呢？第一个，未来我在设计线路上面来说，2奈米会更加精准，我良率可能会提升的更多。再来就是说，因为过去运算是要外接这个伺服器去运算，所以非常耗电。那这个运算能力是要非常，现在至少要用4万台的主机在旁边运算，未来只要有100台左右的 A100的伺服器就可以完全运算，所以电力是大幅的衰减。说电力只剩1成就够了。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你的良率、你的准确率都会更高，所以等于然后生产的时间会更快，所以等于是这个效率来说，这个完全可以打爆三星的一个状况。而且讲的这个时间点非常的重要。刚刚讲第一个是我进到了2奈米的门槛，是人类的一个极限，这晶片的极限。对。第二个就是
就像黄仁勋讲的，对，现在已经来到了 AI 的 iPhone 时代。是什么叫做 AI 的 iPhone 时代呢？因为很简单 ，AI 准备要开始大爆发。为什么要开始大爆发？未来人人都可以用 AI。你看，现在这个 NVIDIA 要提供一个超级电脑的云端的服务，叫 DGX 的 Cloud。也就是说，未来我没有超级电脑，对，没有关系，我有很多伺服器，伺服器里面有非常多的运算能力，你直接跟我输。譬如说，我今天我要破解一个非常难的题目，我过去可能没办法组，没办法跑了之后，没关系，你跟我租，我就可以把这个超级电脑直接租给你，那你可以运算，所以运算能力会相当强。所以说，超级电脑都上云端了，上云端，而且你随时你要用就可以用，所以这当然是一个 AI 的 iPhone 时刻，你随时都可以用这个 AI 的，用所谓的超级电脑。所以你看，这个不只是黄仁勋要做 ，Google 也要做，亚马逊、微软也要做 ，Oracle 也要做，大家都要做。所以等于是说，这样一做下去之后，未来我们要处理很多困难的问题，过去你没办法解决问题，都可以在云端上面就直接解决了。所以一个穷学生在我的研究室，对，我也可以在云端搞一个超级电脑。对，超级电脑可以帮你破解。譬如说，我要知道说这个，我可以想出任何问题，用超级电脑直接帮你运算。好，那除了这个之外，它还有什么 AI Foundation？AI Foundation 它是做什么？帮你做一些模型，包括说它可以帮你做一些这个语言的模型啦、视觉的模型啦，还有生物的模型等等不一样的这个状况，等于是它完全帮你打造不一样的这个想法跟不一样的这个状况。所以你看，它可以帮，如果你像这个 AI 要生成，譬如说像蛋白质或者什么药物，你要发展的时候，我可以完全帮你生产出一个完全不一样的这个 AI 的模型，跟 AI 让你帮你模拟出你可能这个药物这个未来的整个生成的过程是怎么样，所以等于是完全是不一样的体验，这完全都是颠覆我们未来想象的一些新的服务。而且刚才讲的，现在的自驾车，对 ，NVIDIA 也跟他们合作，也就是说，如果你真的要进到了自驾车，你要进到了 L3之后，L4之后，对，你根本就需要这种 AI 对，晶片。我们现在讲为什么 AI 开始进入大爆发，我们跟讲几个理由。第一个，大家有没有看到这个俄乌战场上面很多飞弹，它用的是什么？它就是 AI。好，所以战场上面的应用越来越广。再来就是什么？工厂里面为什么需要 AI？宝杰，那为什么特斯拉它的技术会那么好？因为它在里面有非常多 AI 的东西，帮它在做一些相关的运算，所以它可以比较快。未来这个 AI 的这个导入之后，你看我可以比对出，我要怎么做更好的这个角度，怎么样的状况，我可以让整个生产流程会更加的顺畅。用 AI 的方式去直接导入，比如说生产线上面哪一个机台出了问题，我在 AI 远端就可以处理。对，这就是可以增加整个工厂的处理的这个效度跟速率。好，这就是 AI 导入工厂。AI 在战场上面，所以以前要老师傅的经验，要老师傅的传承，要老师傅的手感，对，现在不用了，完全不需要，我用机器就可以完全调整。所以我会告诉你看，战场上面、工厂上面，还有那个什么自驾车上面，自驾车未来为什么要用 AI？现在这个宾士的 EQS 是全世界第一台 L3 就 Level 3的自驾车开始落地咯。它现在开始可以开自驾车咯。自驾车为什么需要更多的 AI？因为第一个，你要判断你手要放开的时候，你要有更多的影像进来。影像进来的时候，你要完全能够处理那颗 AI 晶片，一定是相当强大。可能你还要结合除了你自己本身车上 AI， 还有云端的 AI，互相连结，这样才能够最准确的判断。对，所以这个 AI 的时刻，为什么黄仁勋会说 AI 的时刻呢？因为很简单，因为晶片真的能够做到这样状况之后 ，AI 的时代自然就来临了。但中国不是也在宣称说，他们也很厉害吗？他们的大数据很厉害。对，没错。事实上，中国有一个中国版的这个 ChatGPT 叫文心一言嘛。那我们讲过，其实上车水马龙的画，他就画了一个车、一个水、一个马、一个龙，对不对？就这样。好，那除了这个之外，这是文心一言，是画一个车水马龙，对，就变成这个样子了。对，好，那你看这个鱼香肉丝就是这样，鱼香肉丝。宫保鸡丁是这个样子，就是还有个鸡在这个地方。那你看，胸有成竹的男人是这个样子画的，然后画一个红烧狮子头是这样子画的，那包括说给我个老婆饼是这样画的，那青梅竹马是这样子画的。那为什么中国的 ChatGPT 这个文心也会这么落惨？因为很简单，因为它没有 AI 晶片。我跟他讲，绝对是这个原因。为什么？因为没有办法运算，因为我没办法运算出真正的东西，我没办法做出来。那这一次文心一言发表说，他股价大跌，为什么？被他发现到他文心一言上面的表演呢？我跟你讲是事先套好的，不是这个我一句你一句的这个状况。那因为什么？因为美国今年的 A100系列处理器从今年3月已经不要给百度，所以百度没有这个晶片，所以现在百度只能够调度 A100的晶片。他才从自驾车那个部门说，你的晶片呢，先给这个文心一言部门用。所以呢，因为这个部分晶片的讹诈，的确让中国的 AI 发展会面临到非常大的难题。好，所以国正现在真的像黄仁勋讲的 ，AI 已经到了 iPhone 的时代。iPhone 时代就是可以人人有手机，而且这个使用手机的这种游戏规则，跟过去已经有一个翻天覆地的一个大变化了吗？特别刚刚讲到，
当 NVIDIA 包括 ASML 包括新思包括台积电4个结合以后，那个过程那个演化比我们想象更快速了吗？如果我们来讲这件事情影响有多大，我们来看这一次 NVIDIA 黄仁勋发表影片的时候，他做了一件事情是非常让人讶异的。他对于台积电内部的制程，于是 ASML 艾斯摩尔的制程的设备了若指掌，他讲得非常的清楚。第二个，他还知道什么事情？台积电用了几个 CPU，他这个厂里面怎么运作？他讲说，一个晶圆厂里面的曝光机就是 ASML 的极紫外光机要用4万台的 CPU， 他这些数字怎么这么清楚？原来他在里面也铺露一件事情。他们已经花了4年的时间在研究了，所以我们再回推一个有趣的故事。你说今天4强联盟、超强联盟是今天浮上水面，这个今天浮上水面，这4家已经偷偷合作4年了，所以他对 TSMC 内部了若指掌，他对极紫外光机运作了若指掌。我们要看到这个讯息的时候，知道原来人家4个人已经偷偷做4年了。那为什么对于三星来讲吓死了？你还记得前年底的话，三星少主李在镕刚刚放出来，接着他马上跑去哪里？跑到荷兰，要说我要跟你买很多机台，甚至5兆美元我都可以拿出来要买嘛，1倍以上卖给我吧。对，都卖给我，我包什么的。或 Intel 也跑去求他，结果你在买的时候，人家在跑下一步了，这才是三星害怕的地方。所以你在找到它有一个地下工程，有一个神秘部队，已经在把4方里面所有的机密资料都已经交换了。对，所以他非常清楚艾斯摩尔怎么做的嘛，他还提出那些数字嘛，他数字怎么来的？当然我已经实验了多少，已经4年了嘛，实验多少天，我才知道说我对台积电的意义是什么。所以对台积电意义，我们再往下一层讲的时候，就可以看出双方的差距了。我们来讲3奈米这件事情。我昨天去访问一个经济部的政务次长，他就告诉我一件事情。买极紫外光机大家都会，为什么台积电在3奈米是80%了，2个以上？三星再怎么搞就是10%、20%，每差0.1%是1亿，几十%是几百亿的数字，所以先进晶片台积电的占有率高达92%。我现在讲的是先进晶片，为什么差这么多？也就是说，你买了之后，你根本不知道它里面的每角是什么回事嘛，师傅在领进门嘛，你只会买机器有什么用？所以良率才去决定。所以这个联盟一结合起来，更可怕的事情是跨到下一步，你怎么知道你良率能够超越？台积电跟艾斯摩尔是2014年就开始做极紫外光，人家是一步一脚印的走过来的，三星跨进来，难怪你怎么摸都摸不到良率，拉不上来嘛。现在人家又搞了4年，你次世代，因为 ASML 它最早的这个投资者就是那个飞利浦，飞利浦就是最早台积电的投资者，所以他们2个人本来在血缘上、技术上，他们俩是同一挂的，而且 ASML 当时快倒了 ，ASML 没有人看好的时候，谁看好它？张忠谋看好它，谁给 ASML 单？张忠谋给单。同样的 NVIDIA 没人理他的时候，谁帮这个所谓的黄仁勋制造晶片？也是台积电，所以他们有那个深不可测的关系。其中有一个关系是 NVIDIA 最大的对手是谁？现在在挑战 CPU 嘛，因为他这次省台积电可以4万颗CPU 变成500颗嘛。那当年艾斯摩尔最落难的时候是什么？是NVIDIA 死对头 Intel 组成一个曝光机的联盟，找的是摩托罗拉，把艾斯摩尔踢在外面。那是1997年，那谁去帮艾斯摩尔一步一步走上来了？台积电，所以是有这段关系。所以我们在讲另外一个潜在对手，叫做 Intel。有过去那一段，你觉得艾斯摩尔会怎么看 Intel？他当然好好的抱着 NVIDIA。对啊，而且 Intel 跟 NVIDIA 也是竞争对手。对，所以这个联盟一结合起来，可怕的地方就在这里。而且你谈到说，为什么现在 NVIDIA 这么重要？因为这个 GPT 里面出来以后，11天虽然有16项的重磅发表，可是刚刚讲到这重磅发表了，大家想你现在已经发表了，你进到 A 代、世代，我一定要拼命赶快，我要发表新产品，我要跟你比肩，我要跟你开始竞争。这么多东西，没有一个是可以跟 NVIDIA 竞争的。没有一个可以当成 AI 的兵工厂的。对，我们把11天16项重磅发表把它弄出来嘛，全世界国际重要。结果往里面看的话，只有 NVIDIA 在做什么？做 GPU 或 CPU， 等于这个只有他一个人，其他全部都是 OpenAI 嘛，或 Midjourney 做影像处理用的，都是软体公司，没有一家三星啦、Intel 啦，甚至高通，我们也没有看到他在里面，Adobe 啊这些。原来他偷偷的跟台积电这个联盟
还跨到了这里，因为台积电越好，它的晶片越做越好，所以 NVIDIA 就做了一件事情，它现在已经超车特斯拉跟波克夏，变成全世界市值第6大的公司。它赢波克夏了，光这场战役，所以你看布局4年赢得这一场战役6000多亿的，已经超过了波克夏跟特斯拉。特斯拉以前风光的日子现在变过来了，它为什么它这么强？做好得晶片得天下嘛，所以 ChatGPT 要用它，元宇宙也要它的晶片。过去挖矿用最多的叫 GPU，自驾车特斯拉也要用它的晶片，甚至它还不能卖去中国嘛，要降阶才能卖中国。所以它最强的是什么？突然间大家都要它 AI 的晶片，有动力的心脏。完全都是它，所以它才会去绑台积电，因为台积电才是生产它的晶片变成4强，我连出海口都已经找好了，所以大家是彼此需要、彼此绑架。从上面的心思3层的 EDA 程式设计，到最后制造出来，连出海口都绑得死死的。你看三星、Intel 在哪里？好，所以董事长刚才讲的这个真的太可怕了，这个一结合，而且根本就是美国队。这根本就是美国队形成了嘛？这个是一个游戏规则的改变，而且决定了新的游戏规则，这个非常恐怖的事情，把整个生产方式改变。对，当生产方式改变，游戏规则改变的时候，表示你的竞争方式改变了。那如果今天这个事情已经突破以后，那我们现在就回到现在目前的地缘政治的态势来看的话，那请问你这个前进跟落后之间的差距是不是马上拉开了？不可以道理计呀，是嘛？所以记不记得当时雷根总统对跟苏联的战斗的时候，那时候苏联就是 Gorbachev 嘛 ，Gorbachev 为什么要放弃竞争的原因在哪里？他已经知道他苏联已经没有能力跟美国竞争。那时候的雷根子提出一个概念，叫什么概念？叫新战计划。把新战计划丢出来的时候，这时候苏联已经知道说，我不可能跟他争取世界的霸权了。所以今天呢，这个游戏规则如果改变以后，也就告诉了我。现在反过来看，今天刚刚好，在 FT 有一篇文章在谈什么，你知道吗？谈中国如何辅导它的晶片企业，讲的中兴、华为，他挑了大概5家公司出来，作为财政部跟科技部的重点培养企业。我看了游戏规则没有改变啊，他还是补贴啊，对，还是大量塞钱啊。但是这种情况之下，一个游戏规则已经完全从这个生产方式上变成一个智能化的改变了。所以说，中国对半导体的补贴，就像我们陈其仲对蛋农的补贴，这还是在搞这种传统的、这种愚蠢的19世纪石器时代的游戏规则。对，当你有石器时代游戏规则，再跟一个 AI， 它工具的全面的 AI 化，生产技术的全面 AI 化，它整个智能化的生产的一个系统，然后产生了一个整个的生态系。我就一直很怀疑，我就请教，刚刚在节目开播前，我就请教你一个问题，我说那韩国怎么应对呢？韩国的应对方式是什么？因为我们现在不要谈中国，中国被甩到后面去了。那韩国怎么办？韩国在这种情况之下，因为就是起咖，对，那韩国也要阻止他的ally，他要联盟嘛？没有联盟，因为三星以前都是自己独家干的，所以他现在找联盟没有盟友。不是，那为什么 NVIDIA 跟这个 ASML 这些要跟台积电联盟，而不去跟三星联盟嘛？很简单一个事情，就是说在全世界这个逻辑这个领域里面。这个已经是全世界最强的，对，最强的。就我们讲代工了，代工其实是它这部分生产是逻辑。那逻辑呢，三星来讲的话，本来就是落后。那三星落后，一直想用它的方式来改变，但前面几次是全部失败。但你看到没有？他的韩国的总统尹锡悦讲，他投资多少钱呢？他投资是你看2020年开始4220亿美元。那我们在2年前看到的前一个韩国总统说是要投资1000亿美元，现在已经涨了4倍，用4000亿美元。那这个问题就反过来谈了。那台积电有国家力量介入吗？没有啊。所以这个是游戏规则的改变，跟你的资源的投入其实并不直接的一个直接的连接的关系。所以如果韩国也是用投入资源想要来改变整个生态的话，或改变整个游戏规则的话，实际上是个错误的方向。游戏规则是靠什么东西改变？靠聪明的头脑来改变的，
靠高科技的这个技术的这种代差的技术，也就是说，我们前面提过，几个月前提过，就以后的国家与国家之间竞争是靠什么东西竞争？靠演算的能力来决定这个国家的进步与否。今天这个游戏规则就告诉你说，这个联盟加起来，他们是全世界最进步的演算方式，而且不是一个国家演算方式，它是好几个国家，是美国，它涵盖了荷兰、台湾各种相关的整个一个集团，然后国际的联盟、国际的联军的一个综合性的一个力量。那这个力量来讲的话，会一直持续的拉开跟三星的差距以外，还有更可怕的，就是目前一直逞强中国想要去挑战国际霸权的中国。那中国如果在这个上面已经落后的话，我们今天才搞懂一件事情哦，原来拜登为什么要提出晶片法？拜登已经知道这个是他一个中国原来任何国家想要进步的唯一的最核心的技术、跟产品、跟设备、跟生产能力。所以这个东西决定了以后，大概这整个的综合国力的输赢，在这边已经立现分晓，以及中国已经落后了，已经这场战争在21世纪的冷战已经结束了。这样，我们看谈到现在就很清楚，我们一直在讲，当中美对抗的时候，这个世界就一分为二，一分为二就是一个美国主导的世界跟中国主导的世界。再看到这个半导体。优胜劣败已经非常清楚了。现在这4家联盟就是美国队，美国队对比来讲，那是一个很大的护城河，那是一个很大的高墙，你根本不可能跨越。现在很简单，对于全世界来讲，你就是选择两个地方，你到底选择美国队，还是选择了中国队？现在我们一个总统现在跑到美国，受到了中国铺天盖地的威胁，然后我们的前总统干嘛？前总统跑去了中国干嘛？去整个亲中仇日援美。对，这真的太有趣了。虽然是前总统跟现任总统出访，可是也是在站队啊，也是在选边站。蔡英文去了美国队，去了美国之后呢，国台办马上非常生气哦。国台办直接说，蔡英文如果与麦卡锡有接触的话，会严重违反一中原则，他们会坚决回击啊。所以美国对于中国来说，这已经不是一中原则的问题，一中原则说到底是面子的问题。可是现在什么台湾选边站的问题嘛，台湾站到美国队的问题嘛，所以国台办才这么生气嘛。可问题是另外一个马英九过去，对不对？马英九过去跑去哪里？南京大屠杀的纪念馆嘛。马英九还哭了，对，马英九去南京大屠杀纪念馆又哭啊，又挥毫了，写什么字？历史绝不能遗忘。我就问个很简单的，为什么中国要安排马英九去日本？他除了塑造亲中的情绪之外，还要塑造仇日的情绪嘛？每个行程都是仇日的，对，每个行程都是仇日的行程嘛。那我就问个很简单，我们刚刚讲这么多，在科技上跟日本的结盟，在经济上跟日本结盟，在军事上跟日本结盟，请问台湾要不要跟日本继续往前走嘛？这件事情我坦白讲，我们以前讲过，现在在3月1号尹锡悦上任之后，在他们的3月1号的独立日，就是抗日胜利独立日哦，公开说日本是伙伴。然后呢，尹锡悦现在要干嘛呢？要重启日韩安保对话，这是最新的讯息。所以说，连最仇日的韩国，他现在都要抛却历史，他要往前走，他不往前走，他就要被淹没在历史的浪潮之下。就这家伙，我刚才讲马英九那家伙，他已经不是我的总统了，他是那家伙，居然还去南京大屠杀去哭，他是这个嘛，这个还去这个南京大屠杀去哭嘛，对不对？所以你看哦，世界上很多人都已经放下仇恨，不管是韩国什么，都跟日本走在一起。美国跟日本有没有打过仗？有嘛？日本人有没有杀过美国人？有嘛？美国跟日本现在有没有合作？有嘛？所以这件事情就是一个世界的大事。所以大家不要觉得马英九去中国，甚至去所谓的这个南京南京大屠杀的纪念馆，只是一个前任总统的个人行程，没有，你把它上升到2个大集团的对抗，他是配合中国演出的嘛？对，所以就配合他是中国的棋子嘛？对，所以说马英九为什么欠骂？原因是他去了南京大屠杀纪念馆，然后上面写字说历史绝不能遗忘，对不对？国军在哪里死最多？淮海战役。对，你为什么不去淮海战役？你为什么不去徐蚌会战？你为什么不去看那个所谓的邱清泉的墓？那你国军真的精英是死在那个地方对，这才是最大的问题。我要讲南京大屠杀死亡人数很多统计就是，我就用中华人民共和国的统计是30万人好了。国共内战打那么多年，国军
国民党军死了600多万人呐、徐蚌会上死了50几万人呐、请问你马英九忘了没？对啊，忘了，他去那边还用国民党前党主席长春围城，然后呢，整个的徐蚌会战，然后再接下来那个整个渡长江，死多少人啊？到后来打这个韩战，派国民党军先去北韩那边送死，对不对？这东西都是共产党干出来的、啊，怎么马英九就忘了呢？那这些东西是历史的大脉络，马英九是完全忘记这些事情。好，我不讲历史，我就讲现在。马英九去中国，代表跟中国、跟俄罗斯这些人站在一起，对不对？俄乌战争现在还每天在打、马英九不要说历史不能遗忘，马英九连新闻都忘记了嘛，每天新闻都在跑的嘛。